阿贝，你身上有没有带证件？有。跌倒、哦。你家里有没有人？没有人。没有人啊、哦。我一个人住了。你一个人住、哦？啊，你现在人脚不舒服吗？没有力啊。没有力气是？你要不要去医院？会不会身体不舒服？你是到急诊那边啊？对啊，对啊，要了哈。那我帮你叫救护车好不好？你身上有没有其他可以联络家人的电话或者什么？我留一下好不好？我等一下帮你们留。那学长再麻烦你们带他去医院。